各位康熙的观众，看看我手上拿的是什么东西呢？就是小本子。小本子。我们表面上今天是要做春装造型，可是实际上当然是要逼造型师说出一些会写在小本子上。有两个名字，我很想知道是谁。就是传说中很难搭配的女明星，对不对？还有一个就是一直把人家的衣服推开发脾气的那个。还有一个一直把化妆师推开，说我要用我自己的化妆师。对，然后化妆师还骂他。太好了，这她是一个非常红的女艺人，哎呦，然后非常红。他们公司砸了很多钱，想要帮她改造她的造型。可是小本子就是为了这些人而设。她的意见非常的多，可是因为公司就知道她常常私底下穿着可能不是这么的 OK， 所以他们花了很多钱，一个服装，然后一个头发，然后还有一个化妆去帮她弄。可是这三个人都跟她吵架。所以她是把你的衣服推开吗？我很记得那一次是三个人去日本帮他买衣服，然后公司好像花了50万给我们去买衣服，可是回来的衣服他都不要。小心转头的时候不要被他奶戳到。然后眼睛会造成终身的阴影。然后呢，他有羞辱你吗？说你的东西不好？他三个都羞辱，然后他甚至于所有的公司提出来的案子的那些。就是 reference 全部都。另外三位造型师听到这里已经知道是谁了吗？ Kevin 知道，我听说过这件事，你知道这是一个传言，就已经传开了。所以 Angel 你骂他哦？我骂他。你跟他说什么？当场我就觉得，我就跟他讲说，如果你真的可以证明你的品味的话，那你就证明给大家看。然后其实他有点吓到，因为从来没有人敢这样跟他讲。哎，真的令我意外，是他哦，是他，是他。好精彩哦！我先走一步了。我是不是错怪了？因为他感觉不是这样路线的人哎。而且他其实有一段时间了，有一段时间。对，我不知道是因为是就是那个 production house 他们没有联络好还是什么，但是因为是导演指定我做是广告师，对，是广告，然后。中间都联络了，本来说要试妆，那他就说啊，不用不用，既然是导演指定的，就不用试了。然后就信任导演。好，我们一行人还飞出去外面拍，还飞出去出国。出国到了现场的时候，就是他们还搭一个棚子，那种好莱坞级的那种待遇，就里面装冷气，搭棚子，因为在沙漠旁边拍。结果呢，结果一去，哎，他已经在化妆了，然后不是用你，对，他自己带了化妆师来。还是说你是要画灵眼，是不是？不，因为全场只有他跟骆驼。画骆驼。来，小本子。哦，应该的。最夸张就是有一次拍杂志的时候，我们是借，因为那位女明星她的个子不是很高 ，sample 她没有办法穿会很大，那我们就到店上去借了一件12万的衣服，结果她穿着那件衣服抽烟，抽烟不打紧，说烟味我们有办法可以去消掉，居然烟灰掉到衣服上面烧破了一个洞。你花了12万把那件衣服买下来啊？对，可是厂商应该会给你打一个很大的折吧？7折，12万打7折。对，我觉得有一个我也蛮惊讶的，是，就是觉得，哦，依照我对他的认识，这个还不错，还没有进展，但是觉得哎，互相有好感，对，而且我觉得应该是康熙的常客吧，算，因为我觉得他算女生第六感，我觉得他是。一开始是想追的，所以他现在的工作就是说常常上谈话性节目聊天，还是说他也出唱片跟演戏？他也都有，连主持，主持有，然后你们两个是有进展到什么程度？没有，因为他也是个 A B C。这个好难，这怎么会？我会猜不中，真的猜不出来。这小 S 你不能讲哦，不会，我不会，是没有人知道这件事，没有，没有看到。不会吧，不会吧！还好你没有跟他怎么样哦，拜托。怎么了？你完全觉得这人不行是不是？他人很好，很孝顺，很有礼貌，可是实在是太多风评，而且都是我知道。觉得他们就是很主动，有些男生很主动。他是很会追女生的，对，很会逗你开心。你说能演能唱的那个也是没有交往，没有，就可是也在追你是不是？嗯。那最后为什么不行？可能不适合吧。有到牵手那些的吗？有亲嘴巴，
有牵手有亲嘴，可是最后防线有守住就对了。嗯，好了，本子给你。还要写？还要写了啦。反正你都要结婚了，就一次跟我们掏心掏肺。你发誓，你真的不能讲出去哦。他明天就只有你，他明天就把这一页快递给你的未婚夫。不好意思，不行哦。谁没玩过啊？蔡秋凤。你。快，give it to me。为什么这个为什么又要露出这种表情？是，他很亏你。对呀，快点撕掉了。我想一下，这天录完了，苦囊疼，快点讲吧。所以真的有那个的，是一个又是一个三期的男星。哎，没有，只有两期。没有主持。没有主持。有出唱片。有。然后有演戏。有演戏。然后是现在还在线上吗？在线上，然后是他追你，他也没有明讲，他可是你喜欢他对不对？那时候好像有一点点动情，但后来想说应该是我想太多了，然后上 MSN 他就想要开视讯这样子，是赵哥吗？三个字，不讲视讯来做，没想到的，不是不是？所以干嘛没有交往？后来我觉得就是两个很容易动情的人刚好凑在一起，那不是很好吗？可是久了之后，就是你想暧昧期也太长，拉到有点疲乏，这样不是？这种不认真嘛，对不对？就是想要搞小暧昧，可是不愿意负责任的那一种。那有亲情的时候，想要约你去好好吃个饭什么的吗？对啊，然后见过他爸妈之类的。见过爸妈？就是刚好出去玩的时候，他说哦，我们在哪里吃饭，你要不要来找我？这样，然后就问他爸妈，就坐在那边，这是什么场合？那最后是你不要了，是不是？最后就是他有。告白，但是就啊听不懂，我有事先走之类的。你为什么要躲？因为觉得不知道怎么回应啊。我说我不要跟你在一起。可是你不是喜欢他吗？后来是基于各方面的考量，我还是比较想要认识外面的好朋友。影剧圈外面的人。对对对，因为聊的话题都太相似了。你要先把不要拿过来。空白的空白处吗？我绝对不会讲的啦，可以不要写吗？我直接在你耳朵旁边讲比较保险。谁了？哎呦！谁？你们这些，你们小妖精，你们这些，所以都是很厉害的人物，是不是？这个还蛮精彩的。他一刚开始是跟我说，我看到你一些工作上的问题，那。我是因为他是比较前辈，然后他就说我可以帮你。我觉得如果去吃饭应该还好，然后我就想说去，而且他跟我约在我们公司附近，我也觉得安全。然后单独。对，结果没想到后来吃完饭，他就借着说要看电影，然后看电影，我都已经碰面就很难拒绝。然后看完电影，他说要不要去看个夜景？我就说嗯，可是我家狗没有吃饭呢，我回去喂它，就是想要找个借口。他说那不然我陪你一起回家喂狗，然后再出来。我就想不出来，我就说我也想睡了。然后之后他就开始疯狂的要找我，然后但是到后来我才从网就是新闻得知说他已经有一个稳定的交往的人。谁？谁？所以那天晚上你是逃走的，我真的是逃走。所以他其实应该收到你的讯息啊，他知道你的意思。他没有，而且他就是一直不放你走。对，然后回去的时候就开始疯狂的电话，一直打电话给我，然后不挂掉，然后我就会用想尽办法，就例如说啊，我现在有什么事，我必须要打给别人，然后他就说好，那我五分钟后打给你，那我就怎么会这么锲而不舍？他还骂谁啊？你写太小了吧？对，写太小，我们看不见了。写好盖起来给我。真的假的啦？你是不是要让我先看？你要来给我？真的假的啦？他是这种人？怎么可能？你呀，怎么会是他？怎么可能？哎，那个要撕掉，那太扯了。你怎么会让他看到？他嘴巴很大。我嘴巴超紧的，好不好？紧到爆。他现在有看到这里，他知道你讲的是他吧？我不知道他有没有，他不让你回家，让其他可能对，然后你说车就一直兜圈子，然后不让你走吗？对，
然后而且他就是他就是开车的时候用力有露肌肉这样子。如果是，如果是惊人了，完全重叠，这蛮精彩的，蛮厉害的，我震撼了。这集够了，这个女明星她是我们四个人里面就是最有梗、最有趣的，但是她录整段都不太讲话。好，就录完了，然后录完大家就上车。然后因为我们下一个点要在那个龙山寺附近，所以导演就说，不然大家就去那个华西街放饭好了。这样大家就说哦好。然后一讲完这也没什么吧，他突然非常生气的说他不要去，然后导演就默默说啊，那他要找老师来帮忙。然后他还叫我跟你说录节目真的是很妙，他那时候还记得要叫摄影师说要架一个机器，在车上拍他，因为大家也没有想到会有这个状况。然后我就说那不然我上去陪他好了，因为总是他一个人坐在那里怪怪的吧。然后我就上车，然后我印象很深刻，他突然回头看我，你是一个很善良的人。他突然出现一个男生小孩的声音，大家慌了之后呢就说啊，那老师就类似就说老师快要来到现场了。我跟你说他听到这句话整个鬼吼鬼叫哦，然后他又回头，就是他的那句就不是单纯只对我讲，他就是又是小男生，然后那个男小男生的声音，然后对着大家讲台语说，就是拎什么对我安怎，拎什么对我安怎这样，然后所有人都慌了，就工作人员都慌了这样，然后他就突然又说啊，不是我不丢，像跟一杯坐到我的位。最奇妙一件事是，第一个他完全不记得，然后第二个就是不是有开那个摄影机吗？什么都没有拍到。所以现在如果问那个女明星这件事，她承认吗？我们那个时候因为节目有用这件事情来宣传，我们那时候还有因为这件事来宣传，其实她非常的不高兴。OK， 哎，她 OK， 她认为全裸进蒸汽室才有礼貌，所以她就全裸进蒸汽室。对，然后进去之后呢，她出来收到一张纸条，然后有一个男明星留的纸条给她说，是吗？我想跟你做朋友。谁啊？徐经理，你把本子拿来，你先写一个，你猜是谁？进蒸汽室的时候雾很浓，我以为没有人。我走进去之后呢，我就然后全身脱光光，我就开始做伸展操。这你这样有礼貌吗？这才没礼貌吧？因为我以为没人，空间大概就这么大吧。然后我就面对了墙壁，那他当然要跟你做朋友，他以为你在表演呢、啊。我就在那边做伸展操，然后这边压。天哪，他刚好在你后面，你这意图很明显呢。我真的不知道有人，然后我就做完一转过来，他就站在我后面。他看很久，我不知道有没有看很久，但我他当然认为你是要，因为你离他非常近，是不是？我转过来的时候，他离我很近。因为空间那么小，你这样大动作，他当然没办法逃啊。我好奇哦，我认为是他。你觉得呢？我觉得有可能。陈汉典，不能给人家看哦。啊，陈汉典，把本子盖起来拿过来哦。好想看哦。我知道。盖起来，先盖起来。几个字，不要往前翻，不要往前翻了。盖起来。几个字，盖起来。几个字，盖起来。好。同一个人吗？哦，是同一个人吗？我猜错了 ，sorry。那我可以看你猜谁。你有礼貌吗？真的不是，没有礼貌，好可怕！这个，我没有想到是这个人呢。因为我们聊天中很少会出，不能透露更多，我们一讲就会出，撕掉了，撕掉。